西文化，它是地图版维基百科，就是这个地图是公编，然后是开源全世界尺度的。那假如说你对世界的各地，或是你周遭生活部分，如果觉得 Google Map 的东西没办法满足你的话，如果 Google Map 收到的东西太小，比如说你接口的那个电线杆或什么的，那你可以来多下分区那的东西，那这样。OK。